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呢，都知道我这边有很多宽带用户呢，都是老年人。有很多老年人呢，对宽带的基本常识呢，都不是很了解。有的哪个是光猫啊，哪个是路由器啊，他们都分不清楚。有的呢，手机没连 WiFi，直接就给我们打电话，说是宽带上不去网了。我昨天在视频中也说了，跟老年人说话呢，挺累的。在现场呢都不见得能说明白，电话里呢更是够呛，所以我有很多时候呢都是到用户家给调试，开车半个小时到用户家呢3-2分钟解决了，整的我也挺郁闷的。于是呢有一个网友也是同行吧，直接跟我这么说你可以试一下路由器的 APP， 直接把用户的路由器绑定到你的 APP 上，这样呢你就可以远程了解一下用户的基本信息，也可以做一些简单的调试啥的。其实以前我就知道路由器这个 APP， 但是呢我觉得路由器的 APP 和网页差不了多少，所以我就一直没用。这回听这个网友这么说呢，我也深受启发，所以呢我也下了一个 APP， 也初步连了一些用户，虽然说还没实际解决过问题吧，因为这些用户还没犯毛病，但是我感觉了一下还可以。如果说路由器在旁边，我手机搁这儿，这么就是连接的话，那么 APP 和网页登录设置啥的都是一样的。它的主要功能在哪儿呢？就是在于远程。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伙儿给介绍一下，我就拿 PP 的 APP 给大家伙儿做一下简单的介绍吧。打开这个 APP 之后呢，我现在是连了5个路由器，有我自己家的，有父母家的，有单位的，还有一些朋友的。先看一下我单位这个路由器，点开之后呢，直接就看到上面显示的可以正常上网，这有上行的速度，还有下行的速度。再看一下下边呢，下边就是这个路由器所连的设备，看一下这个设备总表，一共有6台设备，6台上网设备。现在第一台呢，显示的是接入的5G WiFi， 这应该是一个手机。第2台设备呢，有线连接，应该是一台电脑。第3台呢，底下显示的是接入 2.4G 的 WiFi， 这应该是一个手机，它可能是离得比较远，5G 的 WiFi 信号收不着，所以说它连的是 2.4G。 下边这3个呢，这3个都是3台路由器，水星的路由器。我们随便点开一个台设备吧。这个是一个手机连接的5G WiFi， 这个上面上箭头那个蓝色的上箭头呢，显示的就是上传的速度，下边这个绿色的箭头呢，显示就是下载速度。下边还有网速限制，现在显示的是不限制，我们可以做一些限制。点击进去来之后呢，选择限制网速，下边就有最大上传的速度和最大的下载速度，你都可以做一些就是设置。比如说限制最大的下载速度是1兆，那这台手机最大的带宽也就是1兆。下边呢还有上网时间，这上网时间呢也可以设置，比如说你孩子你只想一天他就用1个小时，你可以设置哪个时间段让他上网，其余时间呢都不用上网。也可以点着旁边的禁用，直接把这台手机禁用了，不让它上网。这些都是简单的功能，跟网页上呢都一样。还有旁边的上网设置，这上网设置呢，上面就显示了你的上网方式是拨号啊，还是动态啊。比如说我这个宽带拨号上网，上面的账号、密码、IP 地址和在线时长，这都有显示。还有下边的无线设置，无线设置呢，这个是现在我选的是多屏合一，下边有 WiFi 的名称和 WiFi 的密码。如果想改 WiFi 密码的话，直接在这里直接就可以更改了。还有一些高级设置里头都有一些 WiFi 的，像这个 2.4G 和5G 的基本信息，
还可以直接远程重启路由器。比如说我在这儿用这个 APP， 我就可以直接把家里的路由器 WiFi 密码改了，也可以把这个路由器重启。如果说以后我能把所有用户能用 APP 的路由器全加入到我这个 APP 里头，那么以后用户再给我打电话说家里网速不好啊、网速慢啊什么的，我可以直接通过这个 APP 查看一下他家这个路由器下边有多少台设备连接，是不是设备过多了，或者是不是某一个设备在执行下载任务什么的特别占带宽，或者是我直接可以远程给他重启一下路由器，这样呢我就简单多了，不至于说跟用户说哪台是光猫，哪台路由器，拔哪个电源，不用费这么多话了。我记得以前有个用户刚开始安装宽带的时候呢，让我给他设 WiFi 密码是123456778，当时呢我还告诉用户呢，我说你把这个记下来，省得以后忘了。这用户跟我说，这么简单的密码还能忘？用不着记。这哪成想啊，过了大概半年左右吧，直接给我打电话问我家这个宽带密码是多少啊？我这我哪能记住啊？没办法，这会儿呢只能到用户家连上 WiFi 给他查一下 WiFi 密码。如果当时我把这个用户 APP 连到我这个 APP 上，那么我可以远程直接就查看他的 WiFi 密码。如果他想改密码呢，我也可以直接远程就给他改了，省得我来回折腾了。有些网友呢就会说了，这功能你有用，我没用啊，我就自己家的路由器，我这直接在半拉直接用网页连就可以了，完全用不着 APP 啊。其实这还真不一定，你也可以把你父母家的路由器连到你的 APP 上嘛。如果有一天你爸给你打电话了，喂，儿子，我这个手机上不去网了，咋整啊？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这个 APP 打开，看一下这路由器是不是正常上网状态，或者是正常上网状态下有没有手机连接。一看，哎呀，一个手机没连。喂，爸呀，你这手机没连 WiFi 呀？你直接打开设置连一下就行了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还有一个就是说，你单位派你出差，你要好几天才回来，这时候你在外地呢，你就可以没事看一下你的 APP。哎呀，这谁的手机连我家路由器上了呢？哎呀哈，连了一宿，得赶紧打飞的回家吧。这个路由器的隐藏功能怎么样？你们觉得是不是挺好的？每个品牌的路由器呢都有自己的 APP。刚才我们说的是 TP 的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华为的。这华为的APP 打开之后呢，可以点击自己的设备，进入设备之后呢，上面显示是你这个路由器的品牌型号什么的，下边是显示已连接，证明这个路由器可以上网。网络环境优，证明这个环境还是比较好的。如果说显示凉啊或者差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点击旁边的小火箭，看一下这 2.4G 这个信道，一共12个信道嘛，你可以看一下你当前的信道是不是比较通畅的。如果是不好的信道呢，你可以点击下边的优化干扰，直接把这个信道切换到最好的状态。还有下边这个下载速率和上传速率，我们点一下这个接入设备，点击接入设备之后呢，上面是有在线设备，比如说像我这个有天猫精灵啊，有小米啊，还有一台手机。它后边呢有一个类似信号的东西，这信号满格的话，就证明这台设备连接路由器，这中间的信号比较好。如果说是格数比较低呢，那可能是一个是这台手机离这个路由器比较远，中间间隔比较多的话，那可能信号就不好。下边呢还有离线设备，这些离线设备呢都是曾经连过你这路由器的设备，这个你都可以看一下。另外这华为的路由器呢还有一个功能，它这个网络测速，这个只要是路由器支持的话，我就可以远程测速这台路由器连接外网的速度是多少，更能辅助我们维修吧。APP 的这些功能怎么样？不错吧？但是有一个遗憾，就是有很多老式的路由器、低端的路由器呢，它们连接不了 APP。就像说我这个地区，
大家伙儿平常看我视频的也知道，有很多老式的，像那个我们以前那种水星的，它就连不了 APP。所以说，我想轻松点呢，这路还挺漫长的。哎，慢慢改变吧，总有一天我能轻松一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